葡萄美酒夜光杯，欲饮琵琶马上催。醉卧沙场君莫笑，古来征战几人回。军歌应唱大刀环，南跨海峡收台湾。太平待诏归来日，朕与将军解战袍。这是当年我在这个20年左右吧，预言23年呢是这个收复台湾的一个时间窗口会打开。因为我当时准确的预言了，我说普京呢将会进攻乌克兰这个时候呢这个窗口就打开了我的预言现在呢这个依然是在这个窗口之中。普京刚刚表态他不接受川普的所谓双方就地停火的这个提议川普也刚刚说要制裁俄罗斯，所以俄乌战争一时半会儿是停不下来的那在这个时候呢，也有好多美国的这些这个军事专家他们说呢，其实2027年根据他们的研判才是中国对台湾动手的那个时点。他们是怎么得出这个结论来的呢？刚刚传来了令人震惊的消息，金灿荣教授证实了2027年武统台湾这个事儿确实存在。金教授在采访中是这么说的，但是就从纯军事角度大陆真的已经具备这个能力了。是。那么是不是会这个就是近期解决这个坦率讲我们目前没有信息那个就是我以前介绍了那个美方的评估27年来的他们主要几个依据，一个呢就是说据他们讲，他们有一个叫建军100年纲要就27年是中国人民解放军100周年嘛，是，然后他们说我们有个建军100年纲要这个我们这里内部发现到省军级是吧？那美国人通过他手段，他搞到了是吧？然后据他们讲，就在这个报告里面确实明确写了27年战略决战，对吧？那个就是这依据，他说你是有文件的，是。再一个呢，是他们军事专家就在评估，就是比如说我们正在这个提供的装备而且装备是给哪个部队，这个从那个军事上讲它是有道理的。比如你要采取军事行动在台湾，肯定比如说跟台湾很近的东部战区、南部战区，做这两个战区的后援，中部战区它会有什么动作，是吧？是。然后他就算嘛，飞机军舰导弹这个电子对抗设备等等等等，配了多少？还有陆军，从一般陆军变成2栖登陆陆军有多少的规模他们根据这种计算，他们推算是27年可能性很大，知道吧？竟然真的有这份解放军的绝密文件，那就是指的是27年。好家伙，那这个美军美军现在是坐不住了呀。有粉丝给我发了一篇爆料，浩哥，这个事情你给我们看看吧。美军向中国亮出了独门的击沉解放军渡海战舰的大杀器，那解放军将如何应对呢？美国的空军首次公开了其快沉项目的核心装备，快击沉快沉，经过特殊改造的2000磅级 GBU-31联合直接攻击弹药。这个项目的核心目标是以相对低廉的成本快速赋予美军部队强大的反舰能力，特别是在应对拥有庞大现代化舰队的军事强国的挑战时，提供一种高效的非对称的打击手段，其战略指向性尤为突出。此次公布的影像资料清晰地展示了
快沉版的 GBU-31炸弹的细节，旁边还可见500磅级的 GBU-38的炸弹，但目前尚不能确定后者是否也采用了相同的快沉配置。所有的照片均拍摄于近期一次关键性的实弹测试之前。在那次测试中，一架 B2 幽灵隐形战略轰炸机在挪威附近的海域使用了至少1枚此种改装的炸弹，成功的摧毁了一个没有指明类型的海上移动目标。此前呢，已经有航空爱好者追踪到 B2 从美国本土怀特曼空军基地长途跋涉飞抵北欧的航迹，推测其任务与当时挪威北部的海域正在进行军事秘密演习有关。此次测试结果的公布证实了当时的猜测。联合直接攻击弹药的本质是在常规的无制导的铁炸弹上加装了一个集成了 GPS 惯性导航系统控制一面的制导套件，从而将其转化为高精度的打击武器。此次快沉项目的创新之处在于为其加装了一个新型的红外成像的导引头。照片显示，部分炸弹的尾部单元明确标注了仅用于快沉的字样，这暗示了其内部接口和软件为了适配新的导引头进行了专门的优化，与只能固定攻击这个固定目标的标准型的这个 GDAM 炸弹，或者是需要持续激光照射才能攻击移动目标的激光的LGDM 这个不同。快沉项目呢，版本实现了发射后不管的智能攻击模式，其作战流程是先依靠 GPS 惯性指导飞抵目标的大致区域，随后红外导引头开机，自主搜索识别分类海上目标，例如通过比对内置的数据库中的舰船长度特征，并最终引导炸弹精准的命中舰体的吃水线附近位置，以达到最大的毁伤效果。值得注意的是，测试炸弹上独特的涂装引发了广泛的兴趣。一枚 GBU-31弹头部分涂有醒目的黑黄相间的条纹，侧面还会有卡通的蜜蜂图案和变形金刚中的汽车人儿，无疑是在致敬大黄蜂。另外一枚炸弹呢，则涂有大面积的粉红色带这些涂装可能仅用于测试时增强可视性，或者是项目团队的个性化标识，但结合美军弹药涂装的规范，黄色常代表高爆弹头，黑色象征着穿甲功能来看，也引发了关于其战斗部是否经过特殊设计的讨论。不过现有的信息表明，其基础弹体很可能仍是常规的高爆炸弹，没有使用温压或者是特殊的穿甲弹头。此次的测试成功凸显了快沉系统与 B2 这类隐形轰炸机组合的巨大的战术价值。B2 凭借其无与伦比的隐身能力、超大的航程和惊人的载弹量，可携带多达80枚500磅级的这个制导炸弹，成为投放快沉炸弹的理想平台，能在高风险环境下对敌方的核心舰艇发动致命的突袭。即使对于非隐形战机，快沉也提供了一种宝贵的低成本的反舰选择，尤其适合攻击防空能力较弱的中小舰艇，或者是至关重要的后勤的运输舰队并执行对港口内的停泊的舰船密集打击任务。成本是快沉项目的关键优势，一套基础的快沉套件仅需2至3万美元，新型的导引头的目标是将单价控制到5万美元左右，这使得大规模的生产和储备成为可能，以应对未来高端冲突中可能出现的巨大的弹药的消耗。
从更广阔的视角来看，快船项目是美国军方大力发展低成本可大规模生产的精确制导武器趋势的缩影，旨在为大国竞争背景下的潜在冲突做准备。此外呢，该项目还展现了强大的扩展潜力，将现有的技术可将炸弹的滑翔射程从约24公里提升到72公里，甚至正在开发动力巡航的导弹版本。若将这些技术与快船的导引头结合，将极大的提升舰载机的生存能力和打击灵活性。当然，射程越远，对初始目标的指示的要求就越高，这需要依赖美方的 F-35、P-8A 等前沿的侦察平台或盟友的网络提供实时信息正如美军所强调的，此次与挪威的联合测试正是为了演练在复杂环境下这种传感器射手跨域的协同作战的能力，针对未来的战场的意图不言而喻。看完了粉丝给我发来的这篇爆料，我都震惊了，你知道吗？美国现在已经在摸着俄罗斯过河呢吗？最大射程只有72公里的空投炸弹，让美军的飞机靠近解放军强大的舰队的防空网的72公里去投炸弹，你还不如直接让他去投诚投降呢。你这不是让他去送死吗？即便是隐形的战机也不敢靠近72公里啊！这说明什么呀？这说明美军黔驴技穷了。超高音速的反舰导弹美军本来就没有，亚音速的反舰导弹战斧飞弹倒是有一点库存，但是呢，据美国的军队自己评估，在开战的1个星期之内就会耗光库存，而美国没有能力再补充这些库存，满打满算也就是1000多枚，不到2000枚。亚音速的战斧导弹都过不了中国舰队的防空网，这种从天上投下来的铁疙瘩，那怎么可能躲过中国舰艇的那个密集阵的防御啊？它飞的还没有一个飞机快呢，还没有一个喷气式飞机快呢。美军现在已经是黔驴技穷，被逼疯了，你知道吗？这玩意儿是俄罗斯弄出来以后，在乌克兰的那个战场上去空击对方的那个阵地用的，没有防空系统的阵地用的。哎呀，看到了吗，朋友们？不要着急啊！所以这玩意儿那就是个笑话。点个订阅吧，咱们下集再聊。